男人背叛了自己的灵魂，任由身体与海盗船融为一体，只为向海洋统治者换取13年自由时光。深海统治者答应后，帮助男人挽回了沉入大海的邪恶女巫号，并挂上黑帆，重新命名为黑珍珠号。黑珍珠号因此受到魔法的加持，成为加勒比海域最快的船只，但代价是13年后，杰克的灵魂归琼斯所有，他要在琼斯的船上作为水手服役100年。一向遵从海盗法典办事的杰克不但将这件事忘得一干二净，还将少女号重新改名为黑珍珠号，沉浸在加勒比海域乘风破浪，整整潇洒了2年。没想到仅仅2年时间，就遭到了手下大副巴博萨带领水手们发动了叛变，将杰克赶下黑珍珠号，将他抛弃在无人荒岛中等死。巴博萨利用黑珍珠号找到了传说中的宝藏阿兹克金币，从此巴博萨带着船员们吃香喝辣，挥霍一空。其中一名叫内特的老水手认为巴博萨背叛杰克，不符合海盗法典规定，巴博萨一气之下将他扔进了海底。但很快他们发现这些金币被赋予了诅咒，所有花过阿兹克金币的海盗都沦为了行尸走肉，只要站在月光下，他们就会原形毕露。虽然他们不死不灭，但也被剥夺了所有感官和知觉，就连喝一瓶红酒也感受不到任何滋味。名义上是活着，但跟死人已经没什么区别。而解除诅咒的唯一办法，就必须找回花出去的888枚金币，并沾上被诅咒之人的鲜血，放回原处才能解除。巴博萨带领船员经过多年的掠夺，终于找回了大部分金币，只是最后1枚金币却随着老水手特纳一同沉入了海底。直到这天，加勒比海面上出现一个小男孩，漂浮在迷雾之中，恰巧一艘豪华军舰从这里驶过。市长的千金伊丽莎白站在船头上，哼唱着海盗之歌。她虽然出身高贵，但却对海盗充满了无限幻想。船员吉布斯听见歌声，赶紧制止了他，因为根据古老传说，女人在船上本身就会给大家带来厄运。不过在这艘船上，他说了可不算。总指挥诺灵顿骄傲地告诉伊丽莎白，他这辈子就是为杀海盗而生，只要海盗赶来，就请他们吃100门大炮。伊丽莎白刚回到船头上，就看见一个昏迷中的小孩随着木板飘了过来。Look, a boy! There's a boy in the water! Man overboard! 水手们赶紧将小孩救上了船，可还没来得及查看男孩情况，不远的迷雾中，一艘商船燃起熊熊火焰。能摧毁这艘庞大的商船，恐怕也只有海盗才能办到。为了不打草惊蛇，诺灵顿命令船员们加速前行，以确保护送总督安全抵达目的地。而伊丽莎白担负起了保护小男孩的重任。My name's Elizabeth Swan. Will Turner. 双方简单介绍后，小男孩再度陷入了昏迷。这时，伊丽莎白发现了男孩胸前挂着1枚骷髅金币，这种金币象征着海盗身份，一旦被别人发现，小男孩就会立刻被逮捕。为了保护他，伊丽莎白赶紧将金币藏了起来。就当他来到船头仔细观察这枚金币时，恍惚之间似乎看见一艘黑色幽灵船在迷雾中悄然离去。时间一晃，女主伊丽莎白已经到了谈婚论嫁的年龄，但儿时留下来的那枚金币却始终在她脑里挥之不去，决定将这枚骷髅金币随时带在了身上。此时被提拔为总督的父亲突然给他送来当今巴黎时尚周最流行的限量款塑身裙，女儿深知老爹无事不登三宝殿，他希望女儿赶紧穿上去参加诺灵顿准将的升职仪式。原来诺灵顿准将喜欢自己女儿，趁此机会他赶紧促成这门婚事。伊丽莎白只好穿上了这身喘不过气的塑身裙。Well, women in London must have learned not to breathe. 在临走前遇到了2号男主威尔特纳前来上门送检，他正是8年前被救上岸的那位小男孩，也是当时风靡全球的精灵王子莱格拉斯。Will, so good to see you. Dream about you last night. 威尔自从被老铁匠收养后，在皇家港里已经成为了一名小有成就的小铁匠。他和伊丽莎白虽然是青梅竹马，只可惜2人的身份相差悬殊。威尔深知自己身份卑微，也不敢痴心妄想。画面一转，9大海盗王之一的杰克突然出现在皇家港口上。原来当年他被巴博萨丢在无人岛上，并没有死去，依靠船在人在的信念，他发誓要从巴博萨手中夺回黑珍珠，于是割下自己的头发绑在3只海龟腿上离开了荒岛。可现在混的不但没有水手跟随，就连一艘像样的船都没有，还拿什么资本跟巴博萨硬刚？所以他来到了皇家港，目标也很明确，准备偷走那艘海军自称海上霸主的无畏号，然后再去寻找巴博萨夺回他的黑珍珠。 Get away from there! You don't have permission to be aboard there, mate. I'm sorry, it's such a pretty boat. 猴子只是偷了1枚被诅咒的金币，下一秒在月光的抛洒下，瞬间变成一具骷髅。同样花光这些金币的海盗，不但沦为了行尸走肉，而且被剥夺了所有感官，得不到任何物质享受，甚至再也体验不到属于男人的快乐。想要破除诅咒，就必须找回花出去的金币，并放回宝箱。于是巴博萨带着船员驾驶臭名昭著的珍珠号到处烧杀抢掠，在多年的努力下，他们终于抢回了大部分金币。现在只差最后1枚，他们就能破除诅咒。不巧，最后1枚金币却被总督千金当成项链挂在了脖子上。今天是哈林顿准将加冕的日子，
在举行仪式中，伊丽莎白被束身群困得上气不接下气。不远处的皇家港口上，9大海盗王之一的杰克斯派洛不请自来，因为遭到了大副巴博萨的背叛，失去了他最爱的珍珠号，如今变成了光杆司令。虽然现在混得连一艘像样的小船都没有，但船到桥头自然沉的名场面丝毫不影响气派。而杰克来这里的目的也很明确，打算偷走一艘最快的军舰东山再起，然后再寻找叛徒巴博萨，从他手中夺回黑珍珠号。面对2个士兵的拦截，杰克也非常坦诚地告诉他们。It is my intention to commandeer one of these ships, pick up a crew and Tortuga, raid, pillage, plunder, and otherwise pilfer my Weasley blackguards out. 由于太过诚实，2位卧龙凤雏一时间也反应不过来。与此同时，诺灵顿来到炮台上，正准备向伊丽莎白申请表白，可伊丽莎白却被束身一绑得喘不过气，导致掉入了大海。恰巧这一幕被正在扯皮子的杰克看到，二话不说，立刻跳入海里救人要紧。此时戴在脖子上的骷髅金币似乎受到大海感应，突然掀起一波余震，原本平静的海面也顿时狂风大作。英雄救美的杰克将伊丽莎白救上了岸边。杰克发现这枚骷髅金币后也感到十分震惊，可还没来得及询问金币来源时，就被诺灵顿准将带着人马团团围住。他掀开杰克袖子，果然发现了海盗烙印，这是海盗被捕后官方打上去的印记，于是没收了他全部的家当，一把只有1颗子弹的枪，还有一个从来不指北的指南针。作为9大海盗王之一，自然不可能就这样被束手就擒，转身就将伊丽莎白劫持住，要求准将将他的所有家当归还，然后转身让伊丽莎白帮他戴好那顶象征性的帽子。这番所由骚操作，气得诺灵顿准将当场就想问候他全家。 Easy on the goods, darling. Gentlemen, you will always remember this as the day that you almost caught Captain Jack Sparrow. 成功甩掉官兵追杀后，杰克恰巧躲到了威尔的铁匠铺。此时老铁匠正在酣酣大睡，无论杰克怎么呼喊都叫不醒。无奈之下，他只好尝试自己帮自己解开镣铐。经过一番努力，终于还是没能解开。在仔细打量一眼周围环境后，便拿起烧红的铁钩，然后烫在驴子屁股上，让它开始运作起来。紧接着挂在转动齿轮上，这才夹断了手铐。就当准备逃跑时，不料小铁匠威尔赶了回来，一眼就识破了他正是刚刚劫持伊丽莎白的那个海盗。为了替伊丽莎白报仇，2人二话不说打斗了起来。不过在打斗过程中，杰克对他有种似曾相识的感觉，原来他正是当年反对巴博萨叛变的那名水手的儿子。杰克也不想与他纠缠下去，于是转身想要逃走。哪料威尔就没有打算放过他，2人再次大战300回合。只是杰克低估了小铁匠的剑术，精灵王子的风范丝毫不减当年。几个回合下来，杰克也意识到这样耗下去不是办法，于是掏出了那把只有1枚子弹的手枪。You cheated. Pirate. 与我了解，杰克是不会舍得开枪的，因为这颗子弹他要留给背叛他的巴博萨。最后还是被赶来的士兵就地逮捕。 Excellent work, Mr. Brown. You've assisted in the capture of a dangerous fugitive. Just doing my civic duty, sir. 大名鼎鼎的海盗王就这样锒铛入狱。好在看门的只有一只叼着钥匙的狗狗。就在狱友们想尽办法吸引狗子拿钥匙越狱时，当天晚上一艘海盗船悄无声息靠近了皇家港口，毫无征兆地架起大炮开始火攻。杰克透过窗户一眼就认出正是那艘令人闻风丧胆的黑珍珠号。海盗们一拥而上，冲入城内开始烧杀抢掠，而他们真正的目标不是为了钱财，而是伊丽莎白挂在脖子上的那枚骷髅金币。正是因为白天伊丽莎白落水的一瞬间召唤了他们。自从这些海盗被金币诅咒后，任何美味佳肴都无法刺激他们的味蕾，一旦接触到月光就会变成一具恐怖的骷髅怪。虽然拥有不死之躯，但却被剥夺了所有感官和知觉。唯一能解除诅咒的办法，只有找回花出去的888枚金币。经过烧杀抢掠，海盗们终于找回了887枚，只差最后1枚。多年以来，船长巴博萨一直苦恼最后1枚金币的去向，直到最后1枚金币落水的一瞬间发出信号，受到召唤的海盗们这才重振雄风，燃起了希望。当天晚上，立刻开着令人闻风丧胆的黑珍珠号来到皇家港口，毫无征兆地对准皇家海港架起大炮开始轰炸。城内来不及逃跑的无辜百姓瞬间沦为了炮下亡魂。海盗们在硝烟的掩护下躲过官兵的视野，乘坐小船迅速抢滩。在炮火的覆盖下，他们很快闯入城内，开始肆意烧杀抢掠，所过之处皆是哀嚎声不断。灾难面前，只有铁匠威尔挺身而出，扔出铁锤，精准干掉了1名投弹兵。随后毫不畏惧冲入混乱战场，与海盗们正面展开厮杀。所有官方士兵都聚集在炮台上对付港口的海盗。殊不知，他们已经派出另一队人马冲入了市长府邸，因为他们真正的目的是为了抢走市长女儿脖子上的那枚骷髅金币。
Hello, chum. 两位卧龙凤雏首当其冲，将伊丽莎白团团围住。突然，一名海盗贸然闯入，恰巧被突如其来的一发炮弹击飞，正好给到了伊丽莎白趁机逃走的机会。将房间门牢牢卡住后，就躲进了衣柜。但这些海盗是受到金币召唤而来，无论他藏到哪里，他们都能准确找到这枚金币的位置。被发现的伊丽莎白突然大喊帕雷。Parley! Parley. I invoke the right of parley. 原来根据海盗法典里，帕雷就是谈判的意思。一旦俘虏提出谈判，任何船员都不可以伤害谈判者，还必须要带谈判者去见船长。虽然卧龙凤雏没读过书，但是法典规矩他们还是懂的。于是两人护送伊丽莎白去见船长巴博萨。这一幕恰巧被铁匠威尔看到，只是刚想要上前阻拦，却被满血复活的投弹兵给拦下，说什么也要请他吃一颗炸弹。好在炸弹突然失灵，捡回一命，但却被路过的海盗一棒敲晕。与此同时，还有两位海盗一路来到了牢房，却意外碰见黑珍珠号前任船长杰克斯派洛。两人上来就给锒铛入狱的杰克一顿冷言嘲讽。杰克告诉他们，背叛他迟早会受到诅咒。被激怒的海盗伸出手卡住了杰克的脖子，在月光下，他的手变成了森森白骨。杰克这才发现他们都中了阿兹克金币的诅咒。两位海盗转身离开，留下杰克在监狱里自生自灭。另一边，伊丽莎白被卧龙凤雏安全护送来到了黑珍珠号。伊丽莎白上来就要求见船长，却被黑哥挨了一嘴巴子。巴博萨船长表现出绅士风范，向伊丽莎白深情道歉。紧接着，双方开始了谈判。伊丽莎白在毫无筹码情况下要求海盗立刻撤出皇家海港，只是老谋深算的巴博萨从来就不做亏本的买卖。情急之下，伊丽莎白拿出这枚骷髅金币做出威胁，巴博萨立刻露出了紧张的表情。不过很快他又调整好情绪，露出满不在乎的样子，赌他根本不敢扔掉唯一能和他谈判的筹码。Well, I suppose if it is worthless, then there's no point in me keeping it. 巴博萨见女人如此胆识过人，便开口询问她的姓氏。伊丽莎白不敢轻易暴露自己身份，只好引用心上人姓氏，说自己叫伊丽莎白·特纳。巴博萨听到特纳这个姓就更加兴奋了。Turner. Booster. 因为最后一枚金币只有沾上老特纳后代之人的鲜血，他们才能成功解除身上的诅咒，可谓一举两得呀。巴博萨当场答应了这笔交易，立刻下令停止炮火攻击，掉头返航。只不过是停止了攻击，但按照海盗法典规定，他们可不包接送服务。伊丽莎白就这样被骗上了贼船。不过话又说回来，他应该感谢巴博萨，让他在后续成功坐上了9大海盗王之一的宝座。第二天，威尔醒来后第一时间找到总督和诺灵顿主将，要求派一艘战舰去营救伊丽莎白。可黑珍珠号是当今世界上最快的船，在没有找到准确定位时是不可能鲁莽行动的。威尔突然想起来，有一人对黑珍珠号最为熟悉，那就是蹲在牢狱中的黑珍珠号前任船长杰克，也只有他才知道黑珍珠号会停靠在哪里。本来杰克对这件事并不感兴趣，但当他听到对方名叫威尔特纳之后，立马就来了兴致。原来他才是老特纳携带王的后代，只有掌控他，就有资本与巴博萨谈判，拿回属于他的黑珍珠号。由于牢房的铁门就是威尔打造的，只需要用杠杆原理就能轻松撬开，但想要救出伊丽莎白，就必须搞一艘快船。于是两人联合一起来到港口，计划偷一艘最大的军舰。他是加勒比海盗系列中最具有海盗本色人物之一。巴博萨作为大反派角色，却让人又爱又恨，甚至他的人气直逼男主杰克船长。他阴险狡诈，老谋深算，野心勃勃，心狠手辣。但同时，我们也看到了他对朋友的仗义。10年前，巴博萨原本是黑珍珠号杰克船长手下的一名大副。由于杰克不喜欢硬刚，不够血腥野蛮，所以作为大副的他才策划了这场叛变，赶走了杰克。巴博萨凭借强大气场征服了所有船员，他一心想要把海盗事业做强做大。从此以后，带着船员们吃香喝辣，走上海盗生涯巅峰。直到巴博萨找到一箱被诅咒过的阿兹特克金币后，这位爱吃苹果的船长再也品尝不出任何滋味。面对一桌的美味佳肴，反倒伊丽莎白吃得满嘴流油。现在他唯一的乐趣也只能请对方吃苹果来满足自己的欲望。无知的伊丽莎白立刻提高警惕，认为这苹果有毒。巴博萨笑着否认道：“作为一名海盗船长，他还没有下贱到用这种手段。”伊丽莎白问：“既然不杀我，那为何不放自己回去？”接着，巴博萨掏出一枚骷髅金币，跟他讲述了一段恐怖的故事。这些阿兹特克金币一共882枚，当年因为掠夺被异教徒施加了魔法诅咒，一旦金币被偷走，盗窃之人将会受到永恒的诅咒。只可惜当年巴博萨年轻气盛，找到这些金币之后，带着兄弟们一起吃香喝辣，挥霍一空。没想到诅咒真的应验了，所有花过金币的人都失去了感官和知觉，他们永远饥渴，却又永远无法享受物质带来的欲望。虽然不死不灭，但却比正常人活着还要痛苦。而唯一解除诅咒的办法，
就是找到所有金币并沾上被诅咒人的鲜血还回宝箱。现在他们已经找到了881枚，只要将伊丽莎白带来的最后1枚金币，并再用她的血迹放回宝箱，就能解除诅咒。解释完，巴博萨逼迫他吃苹果，可伊丽莎白打死也不会相信这些鬼怪故事，拿起水果刀就刺向巴博萨的胸膛。然而神奇的一幕真的发生了。After killing me, what is it you're planning on doing next? 他受到惊吓，立刻逃出船舱，不料却看到了更恐怖的景象。于是名场面来了。这些恐怖骷髅海盗把伊丽莎白当玩偶一般玩弄，无处可逃的她只好躲回船舱，却又被巴博萨拦下。You best start believing in ghost stories, Miss Turner. 巴博萨拿出一瓶朗姆酒一饮而尽，到肚子的酒全部一滴不落地洒落在地面，吓得伊丽莎白赶紧躲进了船舱。What are you looking at? Back to work. 伊丽莎白蜷缩在角落里，被吓得瑟瑟发抖。好在她的心上人威尔已经和杰克达成协议，两人以不同目的计划追赶巴博萨的船，一个是为了救伊丽莎白，一个是为了从巴博萨手中夺回黑珍珠号。双方达成协议后，准备偷走一艘军舰去追赶巴博萨。两人扛着一艘小船，躲过守卫巡查，步入大海，利用船内残存的氧气，悄悄摸向皇家无畏号，然后顺着绳子爬上了甲板，并立刻操起家伙威胁皇家守卫赶紧弃船。此话一出，顿时闹得大家哄堂大笑。指挥官告诉他，就凭你们两人根本无法驾驭这艘船。Sam, I'm Captain Jack Sparrow. He's heavy. 被赶下船的皇家士兵立刻向诺灵顿准将呼喊求助，准将立刻派出所有人前去抓捕。哪知道杰克来了的明修栈道暗度陈仓，两人真正的目的是为了偷准将开来的拦截号。等诺灵顿回头望去，这才恍然大悟，但也为时已晚，因为拦截号的速度远比他们这艘快得多。一气之下，诺灵顿立刻下令调转炮口，就算把拦截号打沉了，也不能让它落入海盗手中。不过杰克早已经算计好了。Commodore, he's disabled the rudder chain, sir. That's got to be the best pirate I've ever seen. So it would seem. 两人脱离危险之后，杰克揭穿了威尔的真实身世。原来威尔就是他曾经的船员比尔特纳的儿子。听到自己是个盗二代，威尔对这个身份表现得十分抗拒，并拔出剑威胁杰克，让他证明自己父亲的清白。杰克来了个急转弯，将他吊在半空中，严厉告诉他做海盗和做好人并不冲突，让他乖乖听话，跟着自己去一趟塔图加，计划在这里招募一批水手，再去对付巴博萨。这些受到诅咒的海盗在月光的抛洒下全部变成了骷髅怪，被抓上幽冥船上的伊丽莎白吓得魂飞魄散，直接被他们当成玩偶一般耍弄了起来。只因为他随身携带的那枚金币，正是骷髅海盗们恢复人身的唯一希望。再加上他自称是特纳家族的最后血脉，只要在金币上沾上他的鲜血，并放回宝箱，他们就能解开诅咒。巴博萨船长连夜带着所有人来到了死亡之岛，烧杀抢掠，积攒10多年的财宝，终于到了可以享受的时候。巴博萨和船员们庆祝着10年诅咒解除日子的到来，随后打开了装满金币的宝箱。在所有船员们满怀期待的同时，巴博萨划开了伊丽莎白的手掌。That's it. Waste not. 当最后1枚金币归还宝箱后，所有人都屏住呼吸，等待被解除的到来。然而却什么事情都没发生。 Did it work? I don't feel no different. How do we tell? 为了验证有没有生效，巴博萨当即向卧龙身上打了一枪。然而这一枪，卧龙得出了2个结论：好消息是自己没有死，坏消息是诅咒没有被解除。The curse is still upon us. 巴博萨立马意识到被伊丽莎白骗了，质问他的父亲名字到底是不是叫威廉特纳。在被逼问过程中，伊丽莎白坦白告诉他，这枚金币只不过是他在8年前坐船时救下一名小男孩在他身上得来的。气急败坏的巴博萨一巴掌将他扇倒在地，但他的手下可不买这笔账，认为巴博萨给他们找了个冒牌货。正是因为当年巴博萨将威廉特纳丢入海里，才导致大家一直难以解除诅咒。于是所有人开始内讧，指出巴博萨这个船长当得不合格。一时间，海盗们群情激愤，摆出掀桌子造反的架势。因为在海盗的黄金时期，船长的地位并非高高在上，而是由船员们投票选出来的。一旦船长失职不得人心，水手们就会发动叛变，重新投票，选出一位更加有能力的人，重新带领大家航行。 The only coward here dare challenge me. Let him speak.
巴博萨以强大气场征服了所有船员。另一边，杰克和威尔搞到一手军舰后，就来到了塔图加，计划在这里招一批水手，准备前往死亡之岛救出伊丽莎白。这里到处都是自由水手和地痞流氓，也是很多人向往自由的理想天堂。在这里生活的人主打的就是一个狂野。杰克用一波冷水叫醒了醉倒在猪圈里的老朋友吉布斯，让他帮忙去招聘一批水手，并悄悄告诉他威尔是携带王老特纳的后代，这是和巴博萨谈判夺回黑珍珠号的唯一筹码。很快，吉布斯马上招募了一批身体强壮的水手，这一看全都是吃这碗饭长大的好水手啊！一个被割掉舌头，只能用鹦鹉代替说话，其中还有一个老情人。Suppose you didn't deserve that one either. No, that one I deserve. You stole my boat. Actually. 他说的就是开头船到桥头自然沉的那艘，万事俱备后开始扬帆起航。在罗盘的指引下，他们很快就抵达了死亡之岛。杰克让船员们在外面等待，自己和威尔先进去打探情况，还特意交代他们，如有遇不测，他们可以按照海盗法典自行离开逃命。两人悄悄划着小船进入了藏宝洞，正巧看到了巴博萨在慷慨激昂发表演讲。杰克打算单独去和巴博萨谈判，威尔信不过杰克，在半途中一棒将他敲晕，然后游到伊丽莎白旁边将他叫醒。两人悄悄离开时，顺便带走了那枚金币，成功逃出洞穴后回到了拦截号。当大副吉布斯询问杰克人在哪里时，威尔对他撒谎说杰克落单了。在海盗法典中有一条说明，当有一人落在队伍后面，为了整体利益，应当毫不客气地选择抛弃。 Keep to the code. Weigh anchor! Hoist the sails! Quick, quick, Jimmy! 最后，船员们只能扬帆回航，离开了死亡之岛。两人在单独相处时，威尔一眼认出了这枚金币就是当年父亲送给他的礼物。显然，想要破除诅咒需要的其实是他的血。等巴博萨反应过来想要追赶他们时，这才发现所有船桨已经被杰克收走，恰巧被卧龙凤雏两人撞见。老规矩，杰克提出了帕雷谈判，于是将他带到巴博萨面前。巴博萨也没想到他竟然能在孤岛死里逃生，立刻下令直接将他就地处决。关键时刻，杰克说出了特奈家的真正血脉是另有其人，让巴博萨暂时没有杀掉他。双方达成协议后，立马航行，全力追赶拦截号。很快，黑珍珠号追了上来，船员们赶紧将所有物品丢下海里，以此来加速前行。可是黑珍珠号是当今世界上最快的船，眼看双方的距离越拉越近，伊丽莎白觉得反正逃不掉，干脆和他们拼死一搏。凭借他多年跟随海军出海学到的知识，在左侧下锚来个急速转弯，打对方一个措手不及。由于刚刚炮弹全部被丢入海里，现在只能用上刀叉、铁钉，一切具有杀伤力的东西。船舵一放手，直接来了个急转弯，双方狭路相逢，面对面架起大炮，近距离来了一场坚船利炮的对决。开炮！两方军舰相互开炮，拼的就是看谁弹药多。可是拦截号刚刚被追赶时，为了减轻负担，将大部分的炮弹扔了出去，现在只能用上刀叉、铁钉，一切具有杀伤力的东西，所以命中黑珍珠号造成的伤害也是微乎其微，只是苦了凤雏新买的眼珠子。反倒巴博萨这边弹无虚发，摧毁着拦截号。如果再想不出更好的办法，这艘船很快就会被击沉。现在唯一能和对方谈判的那枚金币也落在了船舱内，情况紧急，威尔立刻回到船舱内寻找金币，可没想到卧龙凤雏装好炮弹，直接将拦截号的旗杆炸断，导致整艘船失去平衡，将威尔困在了舱内出不来。胜券在握的巴博萨立刻下令让水手们过去近身肉搏，猴子也担负起了寻找金币的重任，直接被当成炮弹发射了过去。这一幕恰巧被关在黑珍珠号上的杰克看见，突然一发炮弹直接将牢房打出一个窟窿。虽然他很心痛黑珍珠号，但好在也为他打开了牢门。当来到甲板上面，就看见猴子偷走了金币。当他顺着旗杆追上去时，没想到还是晚了一步。Well, thank you, Jack. You're welcome. Not you. We named the monkey, Jack. 解开诅咒的金币失而复得，海盗们又看到了恢复人身的希望。只是威尔仍然被困在了拦截号船舱内出不来。他们点燃导火索，直接将残破的拦截号炸毁。
船员们全部被巴博萨俘虏。看见威尔一同和拦截号被炸毁，愤怒的伊丽莎白想要和巴博萨以死相抗，但巴博萨舍不得杀她。像这样的女人，让人一看到就瞬间心情变好。但巴博萨舍不得杀她，将她推给水手们尽情享乐。就在这时，逃出升天的威尔来到了黑珍珠号上，大声宣扬爆出自己就是特奈家最后的血脉，并以自己的生命来做威胁，与巴博萨谈判，要求放走伊丽莎白和杰克，否则就永远也别想解除身上的诅咒。巴博萨立刻答应了他的请求。但老谋深算的他又耍了个心眼，虽然他一向遵从海盗法典办事，但也很擅长巡查漏洞。因为没有说明把他们放到哪里，所以默认又将伊丽莎白和杰克放回当初的那个荒岛。 That be the same little island that we made you governor of on our last little trip. Be able to conjure up another miraculous escape. 念在以前是同事一场，巴博萨给了他一把只有一发子弹的手枪，然后就将他推下海里。伊丽莎白听说杰克上次是用头发绑了6只乌龟逃出了荒岛，要不现在也按照以前的方法离开这个鬼地方。杰克并没有着急回答他，而是用脚丈量地面上的位置。原来这座孤岛上的酒窖是一群朗姆酒走私犯的储藏点，他当初在这里等了3天后，就搭着走私犯的船离开了荒岛，所以这次被困他丝毫不慌。晚上，杰克和伊丽莎白围在篝火边上，一边唱歌一边喝朗姆酒。一男一女在孤岛里难免会擦出一点火花，趁此机会，伊丽莎白打起了自己的小算盘，继续将杰克灌醉。等杰克第2天醒来后，这才发现整个岛上已经浓烟弥漫。原来伊丽莎白将所有朗姆酒给烧了，因为她坚信皇家舰队正在附近海域寻找自己，这些浓烟会吸引他们的注意。果然，路过的皇家军舰看到浓烟就赶了过来，并将2人带上了船。伊丽莎白要求诺灵顿准将返回死亡之岛救出威尔，但老爹认为根本不值得为一个小铁匠去卖命。无奈之下，伊丽莎白接受了诺灵顿的求婚，但条件是必须要将威尔救回来。为了终身大事，诺灵顿答应了他的请求，立刻带领所有士兵乘坐小船前往死亡之岛洞穴。杰克提议让所有人埋伏在外面，自己进入洞穴假装谈判，引出所有海盗，将他们一网打尽。山洞内，巴博萨已经将威尔按在岛箱上，正准备完成血祭时，杰克突然出现，打断了他们的诅咒仪式。他向巴博萨提议，洞外已经被英军埋伏了，现在解除诅咒无疑就是送死，还不如趁着不死之身先把英军干掉，夺下他们的无畏号，然后把黑珍珠号还给他。他甘愿在巴博萨的麾下掌管黑珍珠号，以后所夺来的宝藏分出15%给到巴博萨。其实杰克真正的目的是希望巴博萨英方打起来，等打得差不多的时候，就解除诅咒，让他们失去不死之身，倒在英方枪下，这样他就可以坐收渔翁之利，拿回黑珍珠号。在谈判期间，杰克顺手在宝箱里拿起4枚金币，然后又一枚一枚的放回去，但最后1枚却被他悄悄收入囊中。最终，杰克以25%的分成和巴博萨达成了这笔交易，立刻下令让所有人走出去。在月光的照射下，他们先派出卧龙凤雏穿上少妇裙子来吸引埋伏在外面的海军的注意力，然后巴博萨带领其他不死船员从海底出发，悄悄潜入无畏号。这些骷髅海盗行走在海底下面，个个身轻如燕。在月光照射下，他们顺着绳子陆续爬上了皇家无畏号，准备给船上的所有士兵打个措手不及。很快，海盗们悄无声息地来到第1层甲板上，士兵们在毫无防备情况下一个个被放倒。由于大部分兵力都被派到附近的洞口埋伏，在诺灵顿准将的带领下，他们计划将所有海盗一网打尽。可他们没想到，这些海盗早已经从海底走出了洞穴，悄悄登上了他们的无畏号，并且派出卧龙凤雏穿上少妇裙子来吸引士兵们的注意。2人在相互调侃中丢掉遮阳伞，扭打了起来。在月光的抛洒下，不料暴露了骷髅形态。卧龙见计划败露，立刻拿起手枪打掉了指挥官的帽子。眼看偷袭行动失败，海盗们只能一拥而上，双方展开了激烈的对战。海盗们虽然人数比对方少，但他们个个都是拥有不死之身。很快，英军败下阵来，其中1名倒下的士兵拉响了警钟。诺灵顿准将这才意识到自己中了调虎离山之计，立刻带着士兵们坐小船赶回无畏号。可还没等他们赶回来，卧龙凤雏就点燃大炮，将他们打得措手不及。在牺牲大部分兵力后，他们终于登上甲板，与这些不死不灭的海盗展开了第2次拼杀。伊丽莎白趁机溜出无畏号，坐着小船来到了黑珍珠号上，把关押在牢狱中的吉布斯和水手们全部放了出来。联合解决掉2名放哨的士兵后，伊丽莎白要求大家一起杀回洞穴，救出威尔和杰克船长。但水手们还是决定遵守法典，不返回洞穴，计划驾驶黑珍珠号离开这个鬼地方，然后在58同城找一份工作，好好过日子。无奈之下，伊丽莎白只能孤身一人回到洞穴。在洞中，杰克也听到外面的炮弹声响，趁着外面打得不可开交，此时正好是他反水干掉巴博萨的好时机，一手抢过海盗身上的佩剑，然后扔给了威尔，自己则拿出身上的佩剑和巴博萨展开了对决。打了半天，巴博萨这才想起自己是不死之身，所以干脆不打了，敞开胸怀任由杰克宰割。
巴博萨拔出身上的剑，迅速还了回去。让他没想到的是，杰克在月光之下也变成了不死之身。巴博萨一脸茫然，明明他没有跟我们一起夺宝藏，为什么他也变成了骷髅？杰克调皮地掏出一枚金币玩弄在手指之间，原来刚才和巴博萨谈判时，他偷偷藏了一枚金币在自己身上，相当于他也受到了诅咒。现在两个人都成了不死之身，搏斗中在月光的照射下，时而化人，时而化物，迫使这场决斗变得毫无意义。So what now, Jack Sparrow? Are we to be two immortals locked in an epic battle until Judgment Day and the trumpets sound? Or you could surrender. 就在两人打得难舍难分时，伊丽莎白也趁机潜入了山洞内，恰好在关键时刻救下倒地的威尔。两人齐心协力，将3名海盗串成了羊肉串，然后点燃一枚炸弹放在他身上，紧接着推到月光照射不到的地方，让他们变回了人形。No fair. 这一声爆炸引起了巴博萨和杰克的注意，眼看威尔已经脱身，杰克赶紧将金币沾上自己的血液，然后扔给了威尔。与此同时，巴博萨掏出手枪对准了伊丽莎白。突然一声枪响，杰克率先打在了巴博萨的胸膛。就在巴博萨还在调侃杰克浪费了最后一枚子弹时，威尔也在同一时间完成了最后一枚金币的血迹。巴博萨赶紧扒开衣服查看，发现伤口不断溢出鲜血，这才意识到自己已经被彻底解除了诅咒。几十年来，直到这一刻，他才感受到一丝疼痛与寒冷，哪怕是一瞬间，他也感到死而无憾。只可惜到死也没品尝到一口鲜甜的苹果。与此同时，在无畏号上的海盗也纷纷被解除了诅咒，没有不死之身的庇护，个个都是贪生怕死之徒，立刻缴械投降，当场被英军就地逮捕。杰克船长再次落入了诺灵顿准将手里。按照皇家律法，杰克应当处以绞刑。只有伊丽莎白和威尔才知道，杰克是这次战斗中打败巴博萨的第一功臣。此时，一只鹦鹉突然落在了旗杆上，这正是之前招募的一水手的鹦鹉。威尔立刻明白黑珍珠号的水手船员回来了，于是他当着总督和诺灵顿面前向伊丽莎白深情表白。Elizabeth, I should have told you every day from the moment I met you. I love you. 说完，转身朝着绞刑台而去，准备劫法场。伊丽莎白也猜到了威尔接下来的行动，立刻假装晕倒，吸引大家的注意。就在杰克被处死的一瞬间，威尔抽出佩剑插在杰克脚下，帮他垫脚，然后冲上绞刑台与刽子手打斗了起来。救下杰克后，两人朝着堡垒的悬崖方向跑去。最后还是寡不敌众，被赶来的士兵团团围住。双方在对峙中，伊丽莎白挺身而出，站在了杰克这边。这对诺灵顿准将的打击如同晴天霹雳。此时杰克也注意到了哑巴水手的那只鹦鹉，立刻意识到黑珍珠号就在附近，于是赶紧来到悬崖边上，准备跳海求生。 This is the day that you will always remember as the day that you... 远方转角处果然出现了黑珍珠号，部下问诺灵顿该怎么办。就在他还在犹豫要不要去追赶时，总督表示海盗也有它存在的价值。诺灵顿准将微微一笑，考虑到以后晋升之路缺少不了这些海盗，干脆放他们一马，以后再收拾他们。随后大度原谅了伊丽莎白，成全了他们两人的爱情，重新夺回了黑珍珠号的杰克温柔地抚摸着船舵，并向所有船员们宣布起航，开往自由的方向而去。最后巴博萨的猴子没有被捕，而是再次游进了藏宝洞，从箱子里偷走了一枚阿兹特克金币，在月光的照射下又成为了一只不死之猴。